国民党台北市议员徐巧芯日前表态参选2024立委，等于挑战同选区的费鸿泰，引来热议。有党务人士爆料，徐巧芯声量高，但无法拢聚众人，最终只能成为党内孤狼。我想对于不知名放话的人呢，是没有什么回应的必要性。那建议，如果真的有什么希望可以讲的，可以具名来出面。要挑战大前辈的还有大安文山区议员许宏庭，2019年就曾在立委初选中对决赖世宝，如今卷土重来。有党内人士匿名批评，任期还没结束就想选立委，根本不讲武德，甚至说应该挑战艰困选区，而不是内部制造对立。青壮世代没有想要做所谓的世代交替的世代对决或世代对抗，所以爆料者，如果你有种，如果你有 guts， 请你具名的出来，跟我们一起好好的讨论这个政党的未来应该要往哪边走，不要躲在黑暗里面，像1450一样扰乱我们的政治。请问我一个做了8年的议员，然后我跳到别的选区去，那我们会被讲什么？那徐巧芯做了4年的议员，他又要跳到别的选区，那他会被人家讲什么？所以我还是强调一点，我认为落跑是一个假议题。不过这个时间点喊出世代交替，或许不是针对现任立委，因为传出党主席朱立伦可能沿用2022的县市首长提名机制，也就是现任优先，征召取代初选，年轻世代恐怕难有表现机会。所以我认为某种程度项庄舞剑，意在沛公，这个沛公就是党中央或者是朱立伦。某种程度的这些青壮世代或者是中壮世代，这些世代交替的一些声音，当然也是希望朱立伦的党中央能够听得进去，能够开始启动这样的一个世代交替的一种洪流。今年9合1的一个选举，虽然是透过征召的一种方式，党主席决定，但我认为这应该只是特例，绝对不能形成惯例。说朱立伦有没有可能用所谓的这些部分，我们必须从政治判断力来讲，这对他有什么好处？我觉得匿名跟放话者除了要打我们以外，另外他应该是要打朱立伦吧。青壮世代抬头，却意外掀起论战，如何成功整顿内部，让胜选气势延续到2024，是国民党重要课题。记者邓志远、蔡炳宏台北采访报道。它是澎湖福朋喜来登酒店推出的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，小小一瓢啊，可是有大大的学问。里头有很多像是呢，这大干贝就有很多像是这20多种的氨基酸，其实对于你人体之间是非常有效的，因为它里面有球蛋白，也是加分再加分。